什么样的发展，哦，所以你要先扣紧那个主题发展枝节，哦，就比如说今天来发表研究的是，一男一女，至于这两个人是不是情侣，可能就没那么重要，虽然可能是 ，OK， 那但是有另外一个例外，就是说，如果万一这个人本身很重要，就要多发展出来一件事情。比如说什么，比如说，就在刚刚而已，真的就刚刚而已，大概2个小时以前，中研院在开学术伦理研讨会，然后最后那个圆桌论坛里面，学术伦理研讨会当然就讲说我们在研究的时候，在大家要遵从相关的伦理啊，比如说你要告知对方发生什么事情啊，然后那个我们钱不能乱花等等之类的研究伦理嘛，大家都想得到，但是最后有一位曾姓政务委员。智党兄曾志朗先生，他就讲说现在的校园霸凌实在是怎么样。那因为最近大家都在讲校园霸凌的事情，所以他这个就突然变得另外一个刺重点就出来了。虽然是在学术伦理研讨会，但是谈到校园霸凌的事情，另外加上校园霸凌是最近的重点，所以你就要发展出第二个重点出来。你不能说哦，我今天就是在学术伦理研讨会，校园霸凌管他去死，不可以这样子，因为有时候新闻是。一件事情会有慢慢演进发生的。另外再加上曾志长他有行政院政务委员的身份，所谓的政务委员听起来好像不太容易了解。我简单的说，他跟部长一样大，所以他讲话是有效力的。OK， 好，所以这个就是发展枝节。那当然再来就是抓重点，因为你要开始筛选线索，在你要开始整理你的资料，要开始写新闻之后，你就要开始筛选线索，并且要去无存菁。不重要的东西就删掉。那最后就是拉关系，因为你想一想，你写新闻是给谁看的？谁会去买你的新闻？对，就是一般民众嘛，就是每天在报纸掏出10块钱去欢迎光临、谢谢光临的那些人。所以你要告诉大家，这关你什么事？这是很重要的。就像我今天一开始来跟大家铺梗装熟也是一样，叫做什么叫辐射冷却效应？我跟大家讲说，这个东西在嘉义最会发生。好歹让大家知道一下，说今天天气很冷，这样子。好了，我知道很难笑。OK， 好，然后再来就是版面有限，新闻无穷。一般来说，报社都会规定一天的报纸要出多少张，除非有发生重大事件，那今天报纸才可能会增张。所以版面是有限的，而且。以我们家来说，联合报来说，整个报社的记者数量，我记得有200多个。目前来说啦，对，差不多200个前后。那因为最近有招新人，所以又稍微多一点，大概200多个。200多个，好嘛？就算我有3成放假，也还有150个啊。那这150个，每个人都想上前面版面啊。新闻无穷，但是版面有限，所以你要写重点。这个就是一个比较心机的过程。为什么？因为当我今天在写新闻的时候，我要帮我上面的编辑想，因为我新闻传出去，编辑会帮你编版嘛，下标。那你要帮他想。如果你一篇新闻就写了1300多字，肉肉的，跟他学术论文啊呢，到时候他就想说啊，算了啦，那不是那么重要。然后你隔天的新闻就上不了报，你新闻上不了报，你对受访者就难以交代。为什么呢？今天我特别跑来耽误了这位小姐2个小时，跟她问了一大堆无为不为，结果隔天你满怀欣喜的打开报纸，会发现，奇怪，我呢，这样你心里会不会很圈叉？会嘛，对不对？那所以有时候。但是如果我今天来跟你问了2个小时，结果隔天你就发现你的新闻就放在那个报纸便利商店，这样一抽出来，这样头版头条，而且还是好事，然后你照片又登很大，这样子，那你在这个受访者心目中的权威地位就建立起来了，对不对？那以后这受访者有事就会跟你讲。当然啦，你要跟这个人怎么相处，这会有一些互信关系的交往啦。那所以就是写重点 ，OK。那再来就是自己懂，也要让别人懂。就是帮读者想一想，刚刚讲过嘛，会买你报纸的是那个每天拿出10块钱的人，所以你要帮他想一想，要能够让他懂。
好啦，15块啦。可是我记得联合跟中职是10块啊。对，没错，苹果是15块。好啦，其实苹果日报还蛮好看的，说老实话。对。那再来就是关键的数据跟画面，因为有图有真相啊，对吧？没图就没真相。为什么苹果好看？有图，因为它每个新闻几乎都有图。对，它有动新闻，它有动新闻。它那个动新闻是另外一批动画的人在做的。我记得有一次我遇到一个同业，他以前也是在跑新闻的，然后后来他就说他调到动新闻部，然后我们大家就已经会问他说，那你是负责动新闻的，有没有哪些新闻是归你负责？因为像我们都有啊，比如说像我跑国科会吧，那科技新闻就会丢给我嘛，丢给我处理啊。那他是在动新闻部那个部里面，然后我们就问他说，那你有负责什么？就是什么新闻丢给你吗？结果他就说，抢劫哪满意了吗？不错。然后后来那一天刚好就一则抢劫，一则性侵害，然后那个配音的人都是他。对。然后最后就是平衡报道的重要性，刚刚有讲过，要查证要平衡，因为你要保护别人跟自己，保护别人跟自己 ，OK， 这很重要，这很重要，因为有时候新闻到最后会扯到毁损人家名誉的部分。那我怎么知道这件事情是真的？我怎么知道他真的有偷这个东西？他真的有去抢劫？就是查证平衡报道的重要性，因为有时候真的有些东西到最后会闹上法院。我以前曾经写过一个新闻，然后到最后人家说要告我，就是写那时候台大的毕联会调了钱，调了15万，然后被我写出来，然后那个管财务的说要告我。那怎么样保护自己？后来他打电话进来报社骂，然后就说要我们撤掉新闻道歉，然后要不然他要告。后来我就跟报社的客服小姐说，我手边有他邮局里面的出入账户明细，还有他的存折影本，要告就来。我得惊啊，保护自己。所以最后呢，处理方式就是我隔天再写一篇说台大毕联会调钱，财务长愿意赔钱，再插他一刀。哎呀，告我啊，对吧？真的，不是隔天，是隔了几天。为什么我敢讲话大声？因为我有他的存折影本。至于为什么有，就是消息人士提供可以才会有。真的，有时候怎么讲叫做保护别人？当这个人愿意冒险跟你讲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你就要保护他。我听过一个检察官演讲，那其实我觉得跟我们做这一行其实也有点相像。他说有些东西是要带进棺材里面的，有时候想想还蛮严肃的。就是当提供给你这个消息的人是谁，有些东西其实是要带进棺材里面，不能跟人家讲。好，一般那个新闻写作课程都会讲说，人家没有的我有啊，人家有的我要比人家更好啊，但是如果我没有怎么办？对啊，就是马上去要，马上问人，马上去要。其实大家不要把新闻工作想的好像很悬疑、很梦幻，不知道这些每天在干嘛，然后明天就有报纸讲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出来。其实做新闻工作跟大家在类似的事情，真的没有骗你。如果我没有怎么办？比如说，如果今天课堂上要点名，结果我姗姗来迟，过了1个小时了，现在已经快2点，我才姗姗来迟。你坐下问隔壁的第一句话是什么？对，点名了吗？老师有没有点名？对，其实我以前在学校也是这样子。对，就是先问2件事情，有没有点名，有没有小考，有没有要交作业，3件事情拍谁？然后如果要交作业，就跟隔壁的有，对吧？如果我没有怎么办？赶快问啊，就赶快问啊。那为什么人家会告诉你？这个就是互助合作，真的有时候就是互助合作。因为今天我在这里开一个公开记者会，那好，假设有某家媒体他忙别的事。